接着来进行下面的学习。那既然我们要做这个 Go 语言的开发，那首先呢，我们要选取一款适合我们学习的或者说我们讲课的开发工具。那我们来介绍一下 Go 语言有哪些Golang 有哪些开发工具。那么我把它总结和放到这个幻灯片里面去了。那么第一款呢，就是微软的一款产品，叫 Visual Studio Code， 简称 VS Code 它这个呢简称叫 VS Code。这个工具现在是用的比较多的，就是在 Go 语言开发里面用的比较多。而且呢，这个 VS Code 既可以运行在苹果系统上，也可以运行在 Windows 和 Linux 上面去。待会儿呢，我们会给大家演示怎么去安装。好，那么它支持这个 Go 语言的语法高亮那我把这块先放到这边来吧，好吧？它支持什么呀？大家看，默认支持 Go 语言的语法高亮，这没什么可说的这个特别好。而且呢，安装这个 Go 语言的插件过后，还可以智能的提示相关的信息。比如说，我们安装了这个 Go 语言的插件过后，我们一点，比如说到后面我们这一点比如这个函数 fmd 点一点，它这个有什么可以用的函数，就会马上显示出来。我现在因为没有装这个插件，所以说你看这儿没有提示。我这儿没有装插件是没有提示的。装了插件过后，你这儿一点马上就有。这一款就是 VS Code， 看 Visual Studio Code。而且呢，这个 VS Code 还有一个好处它是它还可以直接在上面进行编译和运行，这些功能它都有。所以说 VS Code 呢，我们会选它来做我们的开发工具。那除了 VS Code 还有什么工具呢？还有很多其他的。你比如像 Savnettext， 这个呢可以免费使用，也支持 Go 语言语法高亮。但是它有一个麻烦事就是同学们，就是说它在使用到一定次数过后呢，它会提示你是不是购买，提示你是不是购买，所以说用这些有点烦人。所以这块呢是这个它的一个特点但是它的正式版和注册版也没，你就说你不买也无所谓，但是你取消直接用，它总是要烦你，知道吧？比如你用着正高兴的时候，它突然提示要不要购买，好，你点擦掉过后继续用。所以说呢，这个呢让人感觉到就是有点不爽吧。但是你免费用别人的东西，对不对？那你不应该，那你这必须要接受这个东西了。还有一个呢就是 VIM 这个呢，它是一个非常强大的文本编辑工具如果说有同学在Linux 或者 Unix 下面玩过的话呢，就对这个编辑工具呢不会陌生。这个功能也是非常强大的在程序员中也是广泛的使用，就是这个图标，就这个图标 VIM 或者是 VI 两个都可以用。后边呢，我们这个如果同学们有听过我们前面讲的 Linux 这个课程的话呢，我在那个课程里面是讲过 VIM 和 VI 的一个使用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到这个网上去再看一看。如果不知道的同学可以看这一篇在这个网上有我们上硅谷的 Linux 的一个课程，里边呢会专门讲 VI 和 VIM 的使用如果说有兴趣的同学可以去搜一下，在这个哔哩哔哩或者网上搜一下我们的 Linux 课程，会专门讲这个。还有一款呢就是编辑神器，号称编辑神器叫 Emacs。Emacs 呢，它不仅仅是个编辑工具，而且它功能强大，还可以作为一个集成开发环境。这一款工具呢也是大量的会使用在这个 Linux 或者是 Unix 环境下面去就是这一块呢叫 Emacs， 图标是这个。除了这4款工具还有什么呢？我们再来看看还有其他的，再给大家说几句还有一款呢就是大名鼎鼎 Eclipse。 这个实际上它是一个平台，它装了什么插件就可以开发对应的程序。你比方说你用 Eclipse 来去装一个 Go Eclipse 插件，你就可以做 Go 语言的开发了，功能也非常强大，也是一款非常好的 IDE 工具这是 Eclipse 的，图标是这个。然后呢还有一款就是我们中国人开发的一款有点意思了他开发了一款也是一款 IDE， 专门用于做
Go 语言开发的，专门可以用做 Go 语言开发，也是非常不错的。我看有些这个 Go 程序员呢，也还是比较喜欢用这个 Lite 这个 IDE， 也可以去选用一下。这款呢是免费的啊，这款是免费的，同学们在网上一搜就可以搜到这个 Lite IDE 的下载啊。如果有兴趣的话，给大家演示一下。比方说，你在这个地方百度一下，哎，这儿直接下载就行了。哎 ，Windows 下看下载 Lite IDE， 那么这里面就会有相应的这个下载的地方，所以大家可以去网上自个儿下载一下就行了。还有一款呢就是 JetBrains 公司，这个公司也是大名鼎鼎的啊，开发了很多 IDE 工具。你比如说，他开发的 PHP Storm、WebStorm、PyCharm 这些呢，都可以用来做 Go 语言的开发，但是有一个前提啊，需要安装 Go 插件。如果你不装 Go 插件，也是用不了的。但是呢，这些都是付费产品，说白了，你到时间都是要给钱的。如果你不给钱呢，你这个功能用起来就不会很爽。所以说，综合这几个工具的介绍啊，所以说我们呢到时间会选这一款 VS Code 啊 VS Code。好，我把这个工具的介绍呢先整理到我们的笔记里面去。好，我这写一个叫 Go Now 的开发工具的介绍，对不对？好，这个呢，我们把它列到我们的第二个标题。啊，我们介绍了哪些工具呢？大家来看一看啊，工具的介绍。我们先做了一个工具的介绍，哎，这块先不要去管它啊。工具介绍，对吧？给它来一个3号标题。那么我们介绍了哪些工具呢？前面的4款，对吧？前面4款，我们到时间呢，哎，会选用这一款工具，叫 VS Code。待会儿大家能够跟着老师一起来安装。好，放到这儿来，这是第一个。然后呢，还有另外的几款工具呢，我们也把它总结到我们的笔记里面来啊。哎，这儿也有几款 ID。那么这么多工具，大家就要问了，我们选哪一款呢？就是我们怎么去选择这个工具呢？同学们看啊，我们来给大家说一下怎么选工具。工具的选择呢是这样子的啊，我们先用 VS Code 或者是 VIM 这个文本工具。等到大家对 Go 语言有了一定了解过后呢，我们再用像其他的高级一点的或者更好一点的 IDE 工具，对吧？因为那个时候有提示了。我是希望我们在讲课的时候啊，先不给大家提示，就至少前面一段时间呢，我是希望同学们就是不需要提示也能写代码。就你不能说，哎，我打开一个很高的工具，一点，啪，一堆东西都出来了。这样呢，刚开始开发学这个 Go 语言的同学并没有什么好处，因为你连最基本的函数都不会去写。那突然你有一天面试了，会有个麻烦事儿，你连最基本的可能你连这个 print ln 这个函数都写不出来，就麻烦了，对不对？所以说呢，我的这个意思是这样子，给大家聊这个话题啊。我的意思就是说，我们刚开始呢，选择这种没有提示的，至少我们不要提示，我们自己能够做 Go 语言的开发。那么等到我们对 Go 语言已经学到一定程度的时候，我们再回头用这种就是智能一点的，比如一点啪啪啪什么引包啊，或者是提示函数啊等等等等，我们再用也不迟。所以这是我的原因，为什么呢？我说了2个原因，第一个，至少可以更加深刻的理解 Go 语言技术，培养代码感，尤其是我们初学者。如果你是个初学者的话，更应该这样子按照老韩的这个要求来做一下，因为你这样子学的时候啊，这种写代码的感觉才会出来，就你的写代码的感觉才会出来啊，写代码的感觉才会出来。好，那么第二个呢，还有一个原因就是有利于公司面试。同学们，就是说你将来参加工作的时候，有可能人家是这样给你出题的。怎么给你出题呢？我多说2句啊，就说直接给你一张纸，就给你一张纸啊，没有这个东西呢，纸给你一张纸，让你写程序。好，这就麻烦了。如果说你以前没有写过这个最基本的函数的话，你拿一张纸让你用笔写，你想你写得出来吗？你肯定马上就蒙圈了，对不对？所以说呢，我们刚开始的时候用一种工具稍微原始一点，后面呢
再智能一点，这是我的一种这么一种要求吧。好，这是我们工具的选择，我们也把它拿到我们笔记里面去啊。好，工具的选择，我们也整理到笔记里面来。好的，我现在把它整理一下。工具选择，老师在整理的时候呢，你也可以跟着稍微有点印象。如何选择呢？刚才我们已经整理到这批了啊。第一步，我们这样子的，为什么呢？我也做了一个简单的解释，对吧？这块我总结了有2点吧，我记得是第一个，更加深刻的理解我们的 Go 语言技术；第二个呢，培养写代码的感觉。写代码这个，你要是完全没有感觉，就很麻烦的了，对吧？好，这是老师整理的这个工具的选择的一个说明。那下面呢，既然有了工具，对不对？有了这些东西，那必然我们就来开始选择一款工具来进行安装。安装完了过后呢，我们用这款工具来进行 Go 语言的开发。所以说我这儿总结一下，我们选用的是什么工具呢？我们选用的是 VS Code。好，我们就选它。好，这一款呢就是我们对 Go 语言工具的一个介绍，先说到这里。